给大家介绍一款新推出来的一键伸缩梯子。这款梯子主打的是轻便方便。非常轻便，非常方便。你用我这个伸缩机吧，展开就可以使用，特别方便。不管是你们装接控、装空调、装广告都可以用，各种场景都适合，2米到8米的都有，装在电瓶车上直接就可以走。想要的话，快点去下方的小黄车购买吧。别再用普通的木梯了，这个不锈钢梯子可以做人字梯，也可以做直梯使用，高度可自由伸缩，安全载重500公斤，折叠后可轻松放置在摩托车或汽车上。踏板采用加厚铝合金制成，防滑乳胶垫，确保上下楼梯安全。它很坚固，通过安全锁扣可以调节梯体的高度，安装天花板，维修或高处作业都很安全。露天拍卖上的售价是2860台币。如果你今天通过这个视频订购，我公司1999台币711取货免约，产品质量有保证，使用15天内出现问题可以免费退货。因为这款产品销量很高，工厂还有很多库存可以销售，不要错过。